近期收到一些私信，家长在买来的自行车有一些小问题，应该怎么处理？其实这些是正常的。今天就用我11余年的产品经验，手把手告诉大家，非广告纯干货，无任何品牌投书。有需要的家长们一定要记下来，可以避免很多麻烦。这些异响是正常的，飞轮塔基的声音，新车胎左右扭会和地面有摩擦声，用力向前使劲蹬会有当当的声音，捏刹车的声音。关于划痕掉漆，工艺过硬，正常车子这样摩擦是不会有划痕的。如果是不规则的磕碰，掉漆正常。这样用力转动刹把可能会有摩擦掉漆。关于焊接，这是标准的鱼鳞焊接，工艺非常好。关于刹车，微刹是可以这样晃动的，不要这样转动再去捏刹车，会导致配件变形损坏。刹车皮蹭车圈是可以通过微调螺丝进行调节的。关于停车，停车后重心问题，车头会向同侧方向摆动。关于脚蹬，安装方向不要弄错，左逆右顺去拧螺丝，最后用扳手锁紧，否则容易脱落滑压。距选车视频的发布已经快1个月的时间了，我也是收到了很多家长的私信和评论。大家看了视频有没有帮助？选到了什么车子？可以在下面晒出来一起分享。